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将之名利讲堂。今天小将之主要给大家讲讲地板安装犯四忌，家破人亡无子嗣。俗话说男女各顶半边天，如果咱们从家居风水中的学问来考虑，那么天花板关系到男主人的运势，地板风水则对女主人的健康方面影响更大，而且地板在家居装修中是必不可少的一样，从材料到颜色也是五花八门，但若不注意，一不小心，地板也可能决定整个家庭的风水。那家中地板的安装需要注意哪些风水呢？今天小将之和将友们就来聊聊关于地板的那些事儿。在开讲之前，小将之先给大家讲一个因为地板安装不当造成的风水惨案。有个客户姓马，他妻子的脾胃总是不好，稍微不留意就折腾的他晚上都不能好好睡觉，看了很多医生，吃了不少的药，效果却不明显。患过肠胃病的朋友都体会过类似的痛苦，机缘巧合之下就遇到了我。我根据马太太的命理和他家地板的情况，很快找到了病因。马太太的命理五行喜土，可她的家居布置中木的比重太重了，木克土导致了她肠胃不好。而由于马先生个人的喜好，他家的地板除了卫生间全部都是木质地板，而且这些木地板的颜色还都是绿色的。马先生说这样会有让人回归自然的感觉，殊不知却对马太太的健康产生了严重的影响。后来经过我的指点，马太太也逐渐恢复了健康，还经常给我发一些去外地旅游的美食照片，让我好生羡慕。要知道在风水学中，乾为天，为男，为夫，为父，坤为地，为女，为妻，为母，家中的地板就代表着一家的主妇。假如说家居风水中天花板关系到男主人运势的话，地板风水则对女主人的健康影响更大。风水理论以为，地板的装饰装修中要留意以下问题：一、地板的选择；一、地板的材质要以女主人的命理喜忌来决定。家居装修中通常使用的地板材质有木地板、竹地板、瓷地板、地毯等等，根据自己的喜好选择合适的材质。从现实角度来讲，瓷地板通常比较容易清理污垢，但注意不要过于光滑，而木地板摩擦大，不易清理卫生。从风水学来讲，天花板是天，地板是地，地板的材质可以根据女主人的命理来决定。若是女主人五行属木的话，那么选择木地板。二、地板颜色以沉稳厚重为宜，地板的色彩也是同样道理，颜色尽可能的选择较深的色彩，力求沉稳厚重，象征根基深厚，给人以可靠的感觉。大家在前面已经谈到了地板的色彩要以女主人的命理喜忌来决定了，怎么又说地板色彩要沉厚稳重呢？这是由于即便是同样的五行色彩还是有深浅之别的。就比如说同样五行属土的黄色，土黄色系列色彩中包括了橙色、深橘黄、浅橘黄、柠檬黄、玉米黄、橄榄黄、稻草黄、芥末黄、杏黄、蛋黄、藤黄、象牙黄、日光黄、土黄、沙黄、金黄、深黄、棕黄、青黄、灰黄、米黄、嫩黄、鲜黄、鹅黄、中黄、浅黄、淡黄等等，这就需要大家从中选择比较深的黄色来作为地板的颜色，而不是用很浅淡的黄色。三、地板图案以寓意吉祥为首选，不管是地砖、地毯还是木地板，但凡上面有图案的都以寓意吉祥为佳。有的朋友喜欢追求个性美，在选择地板时也要体现这点，以为有吉祥寓意的常见的图案太俗，这从风水的角度来说是要不得的。四、地板材质宜平整，地板平整寓意主人的运势顺畅，也可避免不小心被绊倒。有的朋友用鹅卵石装饰地面，营造出自然中的不经意，但这种凹凸不平的地板有时候会让人摔倒，也寓意主人的运势有坎坷不平、不太顺利的担忧。二、不同空间的地板选择。一、客厅用黄色最佳，
客厅像人的肺，五行属金，而金有金素收敛特性，以素降为顺，肺主呼吸，具有清宣素降之功能，因此在现代家居中，主要的家用电器都尽量摆在客厅中。按照五行补土生金的家居风水理论，客厅地板选择带有黄色的地板为最佳，最忌讳用白色纹石及灰色或者黑色石材。此种地材属水的五行阴气太盛，不易聚正财，也代表一家身体不健康，是非争执多。二，卧室用本色实木地板。卧室就像人体的肝脏，五行中属木，是每一个家庭休养生息睡眠的地方，而木性有生发之特点，肝性属柔和舒畅，主疏泄又主生发之气，因此选择实木地板来装饰卧室地面是最合适的。实木地板不但环保系数最高，脚感舒适，而且倍添温馨的感觉，同时运用木的木色青绿与肝气相济，实属最佳的卧室养生风水。三，厨房用中性色调。厨房是一个家庭的饮食来源之地，相当于人体的心脏，而人体的心脏在五行中属火，因此厨房在五行中也属火。厨房用具与装修不必采用红色，以免火过盛，易生焦躁，而厨房又有水源，因此综合考虑，厨房选择中性色调地板为最佳，这样就可以综合水之柔顺和火之暴躁，达到最佳的养生风水效果。四，卫生间地砖用深色。卫生间如肾，属水，黑色为水之本色，黑色沉稳，卫生间也是人体收藏隐私之所。如果卫生间装修选用色深材料，则易使人神定，倍感安全。方位移至北面，可以采用木纹砖之类的地板材料进行补充。五，书房地板用深色。书房就像人体的脾，脾为后天之本，因此五行属土，土性敦厚，为万物之母，有生化长养万物之特性，而脾能够运化水谷精微，为气血之生化之源，有营养五脏六腑、四肢百骸之功。由此可见，书房要装修出最佳的养生风水，那么书房选择偏深色系的地板为宜。六，玄关的地板颜色宜较深沉，深色象征厚重，地板色深象征根基深厚，符合风水之道。如要求明亮一些，则可以用深色石料四围包边，而中间部分采用较浅色的石材。倘若选择在玄关铺地毯，其理亦同。还有现在许多的室内设计爱用鹅卵石填贴或者水泥光面，但这种凹凸不平的设置不适合铺在室内居家以及外出玄关走道，不但家人易受伤，也代表事业坎坷不平，不顺利。三，地板的安装遗迹。一，地板纹路图案忌冲大门，不论何种材质的地板都有图案或者纹路，图案花样繁多的地板应避免选择尖角多的图案，如果选用了包含尖角图案的地板，切忌尖角冲门，按风水来看会导致家口不宁，一招无妄之灾。如遇到类似榆木地板等这种木质地板的纹路，同样忌直冲大门，其排列均应该让纹路斜向屋内。二，木地板不宜随意乱铺。厨房不能铺木地板，因为木生火，容易引起火灾。卫生间、淋浴室不能铺木地板，因为会藏污纳垢，不便清理。阳台不能铺木地板，因为风吹日晒会减少使用年限。家居大门外及通道不便铺设木地板，因为主次不分明，不合乎礼仪之道。三，木地板的木纹不宜直冲大门。木地板装修风水认为，无论是什么材质的木地板，排列的方式都应该保证木纹斜向屋内，就如同流水斜流如屋一般。但是木纹直冲大门是风水装修禁忌之一，对房屋运势是大大不利的。四，地板要稳固为宜。风水学上认为，地板就是家宅的地基，地基不够稳固，自然家运难兴。从细节上看，地板应该尽量保持水平，高低一致，
而非凹凸不平或者有斜坡，这样既可以避免积水之余，也可以避免家人摔倒事故的发生，更会有助于宅运顺畅。五、地板不宜太光滑，地板太光滑，不小心就会让人滑倒，人们就得随时留意，这就让人的精神不能放松，处于紧张状态，时间久了就会有精神方面的症状产生。尤其是女主人，在家里活动的时间范围最大，受到的影响也就最大。六、地板要完整，无论是瓷砖地板还是木地板，不能有破损，如果发现破损要及时修补，不能熟视无睹，因为地板破损代表着家庭成员身体有破损或者事业破败，容易家道中落。以上就是小酱汁为大家介绍的关于地板风水的相关知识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地板风水很容易被人忽略，毕竟是踩在脚底下的，但是如果触犯了地板风水禁忌，它可能在潜意识里影响你的运势，所以我们在装修时还要研究研究地板的风水知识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啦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给小酱汁点点关注和小铃铛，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秘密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